顾客开着一个吸尘器来到当铺，当铺老板看到后直接口吐芬芳，人都给看傻了。据保友说，这是一个气垫船，是自己儿子的玩具，因为他最近总喜欢骑到海上去漂流，怕哪天出了意外，于是就给拿来了当铺。这个气垫船的最高速度是25英里每小时。光头掌柜说，这看起来就像是未来世界的产物。保友说，它的工作原理就是发动机旋转涡轮机并向下吹风，当后面有空气吹出，这样你就能行驶了。其实气垫船并不罕见，有很多的军用气垫船都是水陆两栖的，它们可以直接运送人们来回穿越英吉利海峡。随后光头掌柜提出想试驾一下，买不买不重要，白嫖才是硬道理。光头掌柜戴上了比自己脑袋还亮的头盔，先是发动引擎。体验完后，光头掌柜甚是满意，随后便问保友要卖多少钱。保友出价15000美元。光头掌柜一番嘲笑过后，再一次问保友要卖多少钱。保友坚持15000美元。没办法，光头掌柜只能掏出刚打磨好的屠龙刀，直接砍价到2000美元。保友尝试加价到6000美元，光头掌柜果断拒绝，保友只好降价到4000美元。光头掌柜坚持2000美元纹丝不动，在一番激烈的议价过后，保友同意了光头掌柜的报价，最后交易圆满成功。那么屏幕前的你觉得这个应该价值多少钱呢？